鸵鸟，地球上最大和最危险的鸟类。当我们提及到危险的猛禽时，首先想到的肯定是老鹰这样的鸟类。这种鸟类通常都有锋利的喙、尖锐的爪子和宽大的翼展，这使它们成为了优秀的捕食者。但有一种鸟比这更危险，它是一种可以在跑步比赛中胜过猎豹的鸟类。它们能够和野外霸主狮子来一场酣畅淋漓的战斗，最后也能取得胜利。它们甚至不用翅膀就可以做到所有这些。这里是动物故事，今天我们要讲的是有关鸵鸟的神奇鸟声。鸵鸟是地球上最大和最危险的鸟类。在我们讨论是什么让鸵鸟变得如此危险和强大之前，让我们从一些基础知识开始。鸵鸟共有2种，普通鸵鸟和索马里鸵鸟，但后者直到2014年才被认为是前者的亚种。谈到亚种，普通鸵鸟有3个现存种类：南非鸵鸟、马赛鸵鸟和北非鸵鸟，还有第4个亚种，称为阿拉伯鸵鸟。在阿拉伯半岛的鸵鸟却过得不好，因其羽毛、蛋、肉和皮革都具有极高的商业价值，它们经常会被猎人猎杀，这也使得它们的数量正在减少。可悲的是，它在20世纪下半叶就已经灭绝了。鸵鸟的所有亚种在外观和特征上都非常相似，主要区别在于它们的栖息地。正如您可能从名称中猜到的一样，它们基本上以栖息地命名。然而本期的视频我们将专注于最大的亚种——北非鸵鸟。它是世界上最大的鸟类，身高可达9英尺，275厘米，体重可达340磅，154公斤。它们生存在众所周知的难以生存的稀树草原和半沙漠中，这些栖息地的温度有时会超过40摄氏度。为了能够适应烈日和干燥的空气，鸵鸟也不断地进化自身的机能。鸵鸟通过喘气来调节体温，就像狗一样。然而，与狗不同的是，这种鸟没有汗腺，不能通过出汗调节体温。为了能够调节自己的体温，它独特的羽毛就有了用武之地。它们基本上充当恒温器，调节鸵鸟的体温，防止它们由于高温而中暑。顺平羽毛有助于鸵鸟在寒冷的夜晚保持体温，但更令人印象深刻的是它们的蓬松羽毛。通过移动羽毛，鸵鸟可以形成一个7.6厘米厚的空气绝缘层，防止它在炎热的日子里过热中暑。不仅如此，鸵鸟还进化出了一种与其他飞鸟不同的独特心脏结构，以及向10个气囊的肺部提供氧气的大鼻孔。最后，它的新陈代谢极低，强大的保水能力使鸵鸟能够从食物中获得足够的水分，并且在干旱时期也能够储存足够的水分，帮助自己度过艰难时期。那么，鸵鸟平时都是吃什么的呢？鸵鸟是杂食动物，这意味着它的饮食包括植物性和动物性食物。然而，它们主要是围绕植物性植物为食，灌木、草、树叶和灌木等构成了其总饮食的1半以上。鸵鸟捕食的食物约占总食物的5%，例如小型哺乳动物，包括各种啮齿动物、蜥蜴和青蛙，甚至蝗虫和飞蛾等昆虫。多达1/5的食物重量是由有助于消化的岩石和卵石和矿物质组成的。像所有鸟类一样，鸵鸟没有牙齿，所以它只能整个吞下食物。这种食物很难消化，所以鸵鸟把石头放在它的2个胃之翼里，用这些石头把里面的食物磨碎，使它更容易消化。您可能有这样的疑问：如果鸵鸟没有牙齿，它怎么会成为地球上最危险的鸟类呢？好吧，是时候探索它拥有的致命武器了。鸵鸟如何打败狮子？鸵鸟和非洲的大型猫科动物栖息在同一地区，包括猎豹、豹子和狮子。此类大型猫科动物是全地球最凶猛的掠食者。大型猫科动物的速度和力量都是无与伦比的，它们拥有锋利尖锐的爪子和牙齿，甚至可以轻松穿透最厚的皮肤。那么，一只主要吃植物、有时捕食老鼠和昆虫的不会飞的鸟是怎么可能打败这样的凶猛食肉动物的呢？对于鸵鸟来说，它们非常擅长于逃跑，并且很大概率能够逃脱成功。它拥有所有陆地脊椎动物中最大的眼睛，直径为5厘米。这样的眼睛不仅很大，而且还有长长的睫毛保护它们免受阳光、灰尘和沙子的伤害。如此又大又圆的眼睛也使得鸵鸟拥有极好的视线，鸵鸟能够轻松发现数英里外的掠食者。然而，非洲的大型猫科动物也具有超凡的狩猎本能和伏击技巧，它们也可以在不被发现的情况下偷偷摸摸地靠近鸵鸟并将其猎杀。令人惊讶的是，即使掠食者偷摸进攻，
鸵鸟依然能够免受灾难，因为它是地球上跑得最快的双足动物，可以达到每小时72公里的速度。相比之下，这比豹子的最高速度还要快，豹子的最高速度可以达到64公里每小时，而狮子可以在短时间内以80公里每小时的速度奔跑。好吧，但是如果鸵鸟无处逃脱，不得不与攻击者战斗，那会发生什么？信不信由你。这只鸟被赋予了整个动物王国中最致命的武器之一——踢腿。根据一些消息来源，鸵鸟可以用2000磅的力量踢腿。从这个角度来看，豹子的咬合力约为300磅，这意味着一只鸵鸟的踢腿几乎与7只豹子的咬合力的总和一样大。除此之外，鸵鸟的每只脚都配备有一个10厘米长的爪子，并且爪子足够锋利，可以轻松刺穿大多数动物的皮肤。你可能会认为豹子与狮子相比算不了什么，那么鸵鸟的踢腿与狮子的咬合力相比如何呢？最大的非洲猫的咬合力约为650磅平方英寸，这意味着3只狮子通过咬合产生的力与一只鸵鸟通过踢动产生的力一样多。然而，这还不是全部，鸵鸟还有另一种保护自己免受掠食者侵害的方法。有时，鸵鸟会用坚硬的胸骨撞向目标，将其撞倒，然后鸵鸟利用它天生的重量天赋，开始跳到受害者身上，把它活活压死。在任何花里胡哨的捕猎技巧面前，鸵鸟有着绝对的重量压制。提醒您一下，鸵鸟的体重可达154公斤，这样的重量足够压死其他大型猫科动物。话虽如此，仅知道鸵鸟具有致命的能力，还不足以称其为地球上最危险的鸟类。它是否足够勇敢以主动使用其武器？它会攻击人类吗？鸵鸟行为，首先，鸵鸟是昼夜活动的物种，这意味着它在白天更为活跃。更重要的是，它是领土最广的陆生动物之一，雄性的保护区面积达20平方公里。如果有人进入它的领地，鸵鸟会毫不犹豫地显示出谁是那里的老大。还必须提到，鸵鸟是非洲最受猎杀的野生物种之一，这是土著人民高度重视的游戏，因为一只鸵鸟的肥肉和瘦肉可以养活整个村庄近数周。偷猎者还会积极猎杀鸵鸟，因为没有什么比准确击中时速45英里的鸟更值得夸耀的了。不仅如此，世界上许多地方也广泛养殖鸵鸟，包括欧洲、亚洲、非洲和美国。由于鸵鸟并没有完全被驯化，养殖它们是一项冒险的工作。鸵鸟猛烈攻击农民并不是什么不寻常的事情，而且经常发生。正如你所看到的，人类和鸵鸟之间存在着很多互动，无论是在野外对它们的捕猎行为，还是商业环境中，类似于动物园。正因为如此，每年都有几人在被鸵鸟踢或踩踏后丧生。尽管有部分人在受重伤后勉强活了下来，但是险境逃生也会让他们在心中留下不可抹去的阴影。感谢观看本期的视频，不要忘记在下方的评论部分留下您对本视频的想法和建议。如果您喜欢这个视频，请订阅我们的频道，并查看我们之前的视频，我们会积极准备下期视频。